工作说赞吗？不好意思，就是一直以来都赞。小S是月光宝盒，桃子好像是什么，也是一个会发亮。那你觉得呢？我只能说，我家前两天停电的时候，我们是没有这个问题的。妹妹保养的时候，老公有帮忙吗？哦，真的真的。嗯、事情是这样子，事情是这样子，就是你知道，我觉得这算健康，这很健康，因为其实本来是正常来说是没有的，但是真的是准备要生小孩的时候，助产士有推荐我们可以使用这个护理油来按摩。所以这真的是有建议爸爸就先生可以帮忙，对，因为这肚子很大，没有办法照顾到自己。对，那那个时候我就很开心，本来家里就有这个产品，不用很尴尬的叫他去买或什么的，所以是有的，但是没有那么勤色，没有你们想要的勤色，健康健康，真的蛮健康的。那其他的时候我是独立的新女性啊，自己来自己照顾自己就可以了。